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有车友跟我说，后排座椅中间这个地方有异响，我们来听一下，有没有同款异响的车友？然后我们把它放倒，马上听到了，就是这一块皮革跟这里的皮革摩擦产生的声音。看，一下就找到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把它抬起来，这里就没有声音了。这里的声音就非常轻微，尤其是固定好之后，这里是没有发生异响的啊，所以异响全部都在头枕这一块地方。要用这种黄色背胶的不基胶毛面魔术贴啊，正好可以贴在我们皮革上。它的特点就是高温不融化，特别合适这个皮革贴这个胶啊。我们把它贴在这个地方，比较隐蔽一点。这里我又贴了一条。除了这里的异响之外啊，我们发现了新的异响的地方，就是在这个拐角。其他地方都是没有的，你看这里都没有，这里也没有，就是在这里。这里也贴起来，这样就没有声音了。好，我们再把它盖下来，测试一下。好，这样的没有声音了。好，搞定。